新天堂乐园是由意大利导演吉斯皮托纳多利所拍摄，故事借由一位放映师跟一名小孩之间的望眼之交，牵引出这部电影的悲欢情节。1989年获得坎城影展特别评审奖，1990年获得金球奖最佳外语片、奥斯卡最佳外语片等殊荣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台湾的知名的霹雳布袋戏《黑白郎君》早期的出场配乐，也是同个配乐大师的配乐。现在让我们一同来欣赏舒服平和的音乐《新天堂乐园》。